若继续来看这波的疫情，保险公司是着内伤。金管会统计，保险公司防疫保单的收入21亿1900万，但是理赔金额已经高达25亿8200万。若收入中吐出去，还阁倒塌。金管会讲，保险公司若需要，会当家己办理증주来应对。若快筛就是阳性这个快筛阳性就是确诊这个政策，明仔载就要开始来实施咯。产险工会嘛提出到理赔的指引，但是快筛阳就是确诊，甲轻症居家照护就等于住院，这两大争议也未完全来解决。金管会讲，等卫福部确认这个流程了后，会进一步来说明。本土确诊的人数一直增加，防疫保单嘛有够乱。金管会被点名讲应该负起监督机关的责任。作为一个政务官或是服务公职的人，有些比较跟事实不符的，我们当然要做厘清。可是其他很多，像各位媒体朋友给我们很多建设性的建议，我们当然都要虚心指教、虚心接受，因为政府都需要大家的监督。依照金管会统计，已经送出去，验过也未核保的防疫保单，差不多要100万件。到5月23为止，业者的保费收入是21亿1900万，理赔金是25亿8200万，收未付赔。如果真的未来有需要增资，那部分的公司也有安排在思考增资的程序。6月底之前，会完成，不会等到6月底才去确认嘛？应该会逐周去了解。金管会认为讲，保险公司应该理赔就理赔，随着快筛阳性视同确诊，26就会全面实施。产险工会防疫保单理赔指引初稿嘛，伫今日出来啊。业务业者烦恼讲，快筛阳性视同确诊有道德的风险。入院的审查方面，敢扩大伫防疫旅馆甲集中检疫所，若轻症的部分也未解决。因为他们还在寻求共识跟讨论当中，所以等他们处理好就会对外公布。还要确认卫福部最后它整个的流程所以确认流程出来之后，我们会再对外说明。金管会强调讲，因为疫情的变化真紧，等到卫福部针对快筛阳性等于是确诊的流程公布了后，就会随处理。目前无都按算时间点。我是陈雅玲，想要跟我一起从零掌握天下事吗？赶紧按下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的订阅按钮，开启小铃铛，跟我一起探讨公共议题，给您最专业的华视新闻。